锦江诗云是讲唐代的女诗人薛涛同埋佢个袁眉之一见缘故，结为诗女的故事。我哋请吴振华先生同埋薛艳梅女士掌声鼓励，有请两位。
人烟雾模样。见一枝土尖有限，只难言对星红苦那尖，热泪落山移。
Hãy subscribe cho kênh Ghiền Mì Gõ Để không bỏ lỡ những video hấp dẫn.
谢者，你身体如斯病弱，诗稿就不了去烧啦。恨雪风流，怕肝肠断。
长一段，空太泪已向分下似，回在清星云不掩，一代诗女复何处？凭吊遗言，残诗半卷，谢谢。多謝大家各位捧場，多謝大家。快樂的時光過得特別快的，我們今天七首的曲目已經完全表演完畢了，多謝各位來臨，多謝曬。